今年的团体好像蛮多的啊，都是5对5对的啊。SBS 也5个人，南台湾小姑娘也是5个人。还有马上进行我们的全能金头脑。好，刚刚第一个单元就男生女生变，我们刚刚测试过了，男生的麦克风会变成女生，女生的麦克风会变成男生。现在2队呢，我们请队长出来猜个拳，看谁要先攻啊。游戏规则我讲，你们猜完之后，你们各选3个队员，然后呢看谁要先唱或后唱。一首歌一个人只能唱2句，然后接下去，最后一个人唱的人就算输了，整队要上来接受干唱到冰。最后那一句的人呐，哎，所以你们选择了。整队都要被喷。啊，那当然，来，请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好，你们现在唱，你要先唱。先唱。好，所以你们是你们是135，135，我们这边246。好，来，号码已经准备好了，你选择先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各位看到排队已经排好了。这个有一首歌叫做《站在高岗上》啊，谁唱到最后一句，那队整队要处罚。来，请就位，来，音乐请。百里长崖，巍巍耸起向天长，呀喂。青青的山岭穿云霄呀，白云天天长来，下面一位。绵绵的青山，百里长呀，挡在岗上的红妆呀喂。来，下面一位。青青的山里穿云霄呀，站着一个有情郎呀喂。下面一位。阿娘。高岗上远眺啊，那一片绿波海茫茫。下面一位。站在高岗上向下望，是谁在对你伸长？下面一位上。哦，要跳，有嘞。绵绵的青山，百里长崖，巍巍耸起向平长呀喂。下面一位。山岭穿云霄呀，天上长呀喂。来，下面一位。站在高岗上远眺啊，那一片绿波海茫茫。哎呦！你站在高岗上向下，是谁在对你伸长？来，下面一位。跳 ，Yeah，Come on，登记5号的，自由，呀，唐老鸭，准备来了。好，下面。山岭穿云霄呀，我俩相爱在高岗。下面一位。在高岗。还有一句啊，到底谁是最后一句啊？你们2句啊。高岗。没有了。站好。差一点。
对，那最后2句就是你们的，来，还一句第5句。135，请出来。来135，请出列。来，干杯，预备，开始喷。这是我们男生女生辩，好，接下来进行的是我们的蜘蛛人。好，接下来进行蜘蛛人游戏的规则就是每一队派出1男1女，以它的总和看谁获胜。好，那我们先从男生开始。我先。加油！准备。冲啊！哇！245，好来，不错，啊，把它拆开。自己慢慢挣扎吧。好痛，护驾啊！好像很惨。哎呀，这怎么可能赢你嘛？200那个猜的人要注意，要护驾啊，要把那个驾护好啊。没关系，反正你也有小孩了吧？来，我操！加油，超哥！加油！要往上使劲的弹跳。好，来，李新文获胜。下不来。救一下。没关系，那个我知道他的痛苦啊。不是输的，让他先掉一下啊。来，好可怜。让自己下来。介绍一下人体的构造。好像蛆哦。哇，异形。好像蛆粘在墙上。好可怕，撤掉。哎呀，那个钟楼怪人。对啊。好，女生换装。哎，好 SBS。哎，我们还没请教单独的名字叫。全能啊！加油！预备，全能。哇，动力往上跳。229，好，来帮他吊着就好，让他自己下来。我帮忙就好了。他这个衣服呢，自动掉了6分钟就掉下来，就不方便了吧？好难。上。来接南台湾小姑娘陈雅珍来，240来。这个别啊，这么难看的这个，这个怎么变这个？头不见了。为您介绍中国字 X 档案。好了，就让他吊着，不要理他了啊！啊，不能拆。进行下一个单元啊！吊这么难看的。救他 OK。哎呀，我的吊个加拍孔啊，推卡亏个这样。上面的手了。拆不下来，你看粘太紧了。哇，好像那个水蛭啊哈。这个判定呢是我们李新文这一队获胜，总和也是他们获胜的啊。接下来进行是肥肉大风吹，进行肥肉大风吹。今天游戏规则呢，要我们帮来宾呢要省一点力。来宾每次都是在那边围着椅子呢抢椅子坐，今天呢要让来宾呢坐在那边享受一下。太好了。我们他们而设想。是，我们先请几个肥肉大风吹的主角，请出场。好，欢迎。让我们来介绍今天这6位肥肉大风吹的主角。第一位魏爱曼，26岁，体重168公斤；第2位陈冠宏，42岁，体重90公斤；第3位张志杰，21岁，体重95公斤。接下来徐华逊，20岁，120公斤；第5位洪新宝，32岁，110公斤；第6位曾志成，30岁，96公斤。请问这位大哥，您贵姓？毕姓魏，魏肥兄，魏先生几公斤？几公斤？100多一点，160几的。他骗人，不止，至少130了，168。哇，身高啊，168身高啊。那同学有没有最瘦的？有没有？你几公斤？这边又发现一个36的，几公斤？34公斤。来，你多少公斤？38。来，请站在这边来。好。哦，我就可以装他好几个嘞。
你到他后面去看啊，他后面可以躲2个，你试试看，你躲2个，躲2个看看。好，2位同学，谢谢，请入座。谢谢。游戏的规则很简单，有14位来宾，每个人抽一个乒乓球。如果抽到黄色的，待会就是要坐在椅子上。总共有5颗黄球。来，南台湾小姑娘来抽，来过来抽，来，不要看啊，一个一个啊，不要看，不能看。抽的，抽到白色就没事哦，抽到另外一个颜色。哦，恭喜你，继续，恭喜雷呀，恭喜你，恭喜恭喜，公平雷呀，放鞭炮这么巧。哎呀，已经抽掉2个，还有3个名额。哎呀，哎呀，传播挺声音啊，不是你啊，哎呀，来一小会，我想到我当兵的时候抽签，抽到那5个字。好，白色的，该你们了。恭喜恭喜！啊，有1颗黄的了，还剩2颗。加油！啊，还有一颗，抽到就不用再抽了。啊，还有1颗，2选1。那就是他了，那就你了。来，给大家看了。可不是黑的哦。好，来拿到黄球的请出列。我跟你讲啊，那个蓝色衣服代表苏艾伦那一队，那红色衣服代表李新文这一队。做的时候一定要做紧，不能腾空，腾空抓到算犯规，整个人要抱上去。做的方法来示范一下，来给我看了，做一定要这样做。一定要抱紧。预备，这会不会骨折啊？预备，过来，来顺时钟，跑步。这种减肥方法倒是不错，只是坐在椅子上的呆仔羔羊可就惨喽。广告后，这群胖兄肥弟就要开始拉手催花喽。过来，慢点。来顺时钟，跑步。好痛哦！这位先生，请到后面休息。拖吊车一样没有。好，请起立。好，拿没有刚刚做的最好的就你啊，来，请起立，拿掉一张椅子。好，预备，顺时钟。哎呦，没想到他这么厉害。没有，他做到你啊？没有，第一次。啊，第一次啊，所以你还想做啊？那你起立，有请起立，剩2张。加油！3个人抢2张。加油！辛苦了。音乐开始。慢点，不要急啦，逆时钟。发生什么事？你累了？OK， 那位男台有小姑娘请起立。刘思涵来。好，只抢1张了。好啊。对，开始。蓝色加油！跑步。对，加油！红队！红队获胜。他很厉害。辛苦了。好，接下来进行我们给我抱抱。接下来进行给我抱抱，也是分成2组。我们这个属于红色的，它是属于这个母，2个算公母。
暂时这个变母的。待会呢，游戏规则就是您站在中间，两个女生夹的像这个三明治一样，对，夹心饼干一样。再可你们这个整个分开的秒数，短的就获胜啊。好，好幸福哦，好美满哦，太高兴了，一直在大新闻，大新闻。OK， 尽你的能力去啊！总共你们拆解，如果从3个人都分开，看是几秒钟。如果超过1分钟就不列入记录。预备，计时预备。加油！不能帮忙，其他那个人不能帮忙。来，继续。不错48秒。我们跟成龙玩过这个游戏，大概他2秒钟啊。有没有连？但是是2个人就是3个人，他好像也要10几秒啊。来，我们接下来是来这边组苏亚伦，加油！好，现在是李国超这一队了啊，苏艾伦加上我们南台湾小姑娘，游之涵，严谨，这是游戏规则啊。刚刚他们的成绩是48秒，好恩爱。预备，加油！是1分08秒，所以我又赢了。李新文这队获胜。来，我们大家陈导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这样子好了，我们这个记录好像不是很好啊。这48秒也不是很快。我们要找一个最好的示范。今天成龙没来怎么办？成龙没有来的话就瓜哥，哎呀，瓜哥刹那之间觉得好像成龙一样，真的，这怎么好意思？好像成龙的弟弟陈凤。好了，既然观众要求，我一定要破纪录一下。破纪录一下。那么这个我们女生要找2个，那是苏艾伦嘛？不能，我们不能包得住。那个这位。可以先苏艾伦没关系，来，苏艾伦来一个，让我委屈一下嘛。你在后面就好了，后面啊，那3个好了啦。我在后面。瓜哥不用急，还要穿衣服。对，我那衣服。好，这瓜哥一看，请今天要跟他昂古贵，跟他米姑，白雪公主来，对，我们先一个一个来粘，好不好？来，好，后面这个苏艾伦，你们先粘嘛。前面先，这个要紧一点。每一个环节都不能错过。那苏艾伦这一边呢是这样子，你等一下，你是在后面这个，所以你要尽量的早一点离开，你知道，早一点离开的时候，让瓜哥才能够脱掉。后面其实很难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后面比较难。我们后面聊太久了。走了。好了，你随便。我上个厕所。随便就好了。这个也不能随便。我们在40秒把它完成啊！希望40秒吗？好，掌声鼓励，来计时预备。
纠缠不清的。已经超过1分钟了，我们现在总共是2分02秒，还没解开啊，还就在一块。好玩。高哥，我就掉了。我看就这样把结束这个单元把结束好不好？可怎么样，还是要先把他们拆开啊。那个仙人啊，你在干嘛？仙人，你好像一直不离开，是不是？一直离不开我。为什么？可是已经很努力的离开，为什么离不开我？但是还是纠缠不清。瓜哥，还有一个最糟糕，在你后面那个人死都不离开的。我跟你讲，这真是一段左手离开，孽缘右手又粘上来。我是瓜哥太太派来的间谍。好，我们还有更精彩单元，全能中投，1、2、3、4。